高雄市的窃贼要偷工地的电缆线，但是呢，假冒自己是台电的外包商，演得跟真的一样，就直接大辣辣的现场处理偷来的电缆。而民警抵达的时候，他还跑给警察追，被逮到了上手铐，还抱怨说，可不可以靠轻一点？那个照不照？我好照啊，因为我们在内底有电呢。无啊，怎么电？看你明了。对的，跑给警察追的嫌犯被带回遭窃工地时，还矢口否认他企图偷窃工地里的电缆线，结果被逮着时还抱怨警察太粗鲁。我跟你们去派出所就好了，好不好？这名56岁的嫌犯有多项窃盗前科，他冒险爬上电线杆偷剪电缆线，甚至明目张胆的把偷来的电缆线剥去外层塑胶，慢慢收好电线。我已经在附近徘徊好几个小时，心机非常的可疑。正在割电缆线的同时，有问他是谁，他也假冒是台电的外包商，他的供词是说缺钱，因为缺钱花用就偷剪电缆线变卖，也让附近居民大骂太缺德。因为他窃取的是台电电缆，直接影响邻近住户的电力输送，还好人抓到了，否则还不知道有哪区住户也受害。记者叶宏荣、林智慧高雄报道。